修这个电路是修好长时间了，他们自己捣鼓了好长时间了，一直没查到原因。出现什么情况了？现在吧，打开这个，它就是每天基本上都是使用2个小时左右就要跳闸。跳哪个呀？对，就跳这个总闸，跳这总闸，或者是跳那个，基本上电表下边那个总闸，每次也都会跳。王师傅，我家里能换的都换了，然后我只是单独开了这2个空调，这个是空调外机，这个空调内机，用了2个小时又跳闸了，其余的都没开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上面这线我也换了，能换的我都换了，还是跳闸，找不到什么原因了。我只用了空调，别的都没用，为啥还是跳闸？另外客户给我发的视频，他有一段是跳闸之后再合闸的情况，跳了以后合不上，不使用空调它不跳，不用别的都没问题，只用空调它就跳，而且这个感觉这个下面这个线还有点发烫，和这个空开和这个漏保也都会发烫，后面也会。它还有一个情况就是空调的电闸不跳，这个分闸不跳，分闸是32安的，分闸小，总闸大，为什么还会跳总闸呢？是总闸不好吗？这是换新的呢？对，这个我都换了，还是这个跳。原来是这个。对，原先也是个那样的，之后换了个这样的，现在又换回去了。这俩都换了吗？都换了。啊，这俩都换了。都跳，不管换哪一个它都会跳。都跳。对。为啥呀？现在不知道什么原因。电流没那么大呀。对，电流刚才测了，这27个。27个电流啊。这个供电局的呀，我也找了这个6个店，能换的我都给换过了。现在我很不明白，这已经持续了得有估计得20多天了吧，每天如此。这个跳吗？这个跳吗？这个不跳，光跳这个。对，光跳这个。它只要它跳，有的时间它也不跳，但是这个电表箱下面那个会跳。然后供电局也来换了2个了，还是跳。啊，我听明白了，这个总闸也会跳，楼下的有个电表那一块总闸也会跳，那是什么原因呢？上前表看一下空调开起来之后的电流26安。空调的厂家来过很多次，每一次掐的电流都很稳，26安，但是2个小时左右它就会跳闸，百思不得其解呀。电流正常，没有超过总电闸的电流，它为什么会跳呢？确实是跳，很烦人的。2个小时左右才能跳。对，2个小时左右。他一天跳几次？这是跳1次。假如他今天跳完之后啊，我再推上使用，我用5、6个小时，他都不再跳。哦。现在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那天给你拍完那个视频，就是说就是推闸都推不上了嘛。也说开关换了，所以我把这一套也换了。27安呀。27安不会跳啊。都换了以后又跳。对，上午换的，下午就跳。昨天上午换的，昨天下午就跳。昨天下午跳的时候是下边是吧？对，下边，上边没跳。咱要不要去他下边看一下他能不能跳不能电闸？可以看看。漏保。他下边跳的多还是上面跳的多？下边跳的多，每次下边都会跳。上面这不是每次都跳？对，上面不是每次，但是他那个也换了2个了。就是这个还不怎么跳是吧？对，这个还不怎么跳，只跳下边。同时跳呢？前天是他俩同时跳的，昨天没有。昨天没有同时跳，前天是同时跳。那奇怪了。啊，昨天他没跳，下边跳了，但是每次跳闸下边都会跳。看看，就这种情况，你能怀疑是谁的原因呢？怀疑空调都是新的，电路都是新的，它就是跳。前几次每次跳闸我也都是用手摸，它也是热。也是热。对。看一下它这个压线是不是压紧了，还压得挺紧，压得很紧。跳你不压紧吗？不压紧它就会热，
而且你套外边尽量别套东西，这个直接压。热怎么？它为什么热呀？对，这是不是这个它热引起的这种跳闸？哎，一般热才会引起跳闸呀。那它为什么热？就是说我都换了。为什么热啊？它这个线鼻子为啥要这样压呢？换掉。我去楼下看一下。可以。走。哪个？就是最左边这个也热。这个吗？这个也热。最左边这个。这就是这个。对，之前是这样的，然后我给换成这样了。经常跳是吗？就是每次都是他跳。当然现在也可以把闸拉掉。还行啊，这个今天没跳的还。对，今天没跳啊。我要不让他把我逼的还不行了呀。上紧了。我就说这东西，这东西它，我到现在讲不通它为啥要套这么个东西，你看看，套这么个管干啥呀？做啥用啊？上不紧可虚接可发热了。我现在没搞懂，它要直接压多好啊？不行就给它撤掉。这种你压紧吗？你看压紧以后也，它压不紧，接触面也不大。啊对，我不清楚它为啥为了好看吗？这种。估计是为了好看吧。上面是压了，上面它是鼻子压了，对，接触比较好，它这个线是软线，下边没压。你下边这个电缆线，你就是压紧以后，你看，这也是个头。你要是就是说，假如说这个螺丝压不紧啊，它上面就可虚接发热可厉害了。它这个没压，它这个就没压，接触面反而变小了。你先试试吧，我不压了，不压了。他家里是不是也带着这个？家里也带，家里我看了也带小帽。压了吗？家里没压，一样都给你套上了。这种这里是开发商接的，上面是供电局接的。那估计就是开发商。其实这种电缆我可不喜欢那种小帽了，它压不紧。你不如这样，就把它撇开以后就直接压进去。这样压进去，我压的比较好一点，我觉得。你这样再用用，看它还跳不跳？可以。像这种它跳除了发热，我想不出来第二个能让它跳的原因。我看一下别人家，也都没紧。别人家没大有屎，刚才我测了没电流。为啥别人家不跳？是因为别人家都没有装修好，就他们家装修好以后一试机，天天跳。下边弄完了，去楼上看一下。王叔，我感觉你这个都分析的很对，咱那个活压不紧。这活不行，那活你看着是压上了，它就是在里面接触面不行，接触面不行，它会发热这一块儿。这东西它就压一层皮，一撸就下来了，就别压这个东西了，压扁。进去，这样进去就压紧就行了。那螺丝都压紧了，这样再叫它用几天，再看看还跳不跳。没跳，从那以后再也没跳过。那大家认为是它的原因吗？欢迎评论区多多指点。感谢您的观看。今天来修一台设备，一台这叫什么机？什么机？搅拌机。搅拌机不启动了，就是换上新的件以后也不启动。过来看一下，它是哪一块不好啊？那是？它是就是这个，当时这个东西烧了，换了一个新的，但是还是不吸合，不通电。原来是烧了。这是那个，这是原来那个烧坏的。烧坏的。
这烧坏了以后你换了个新的，然后就不好了。换了个新的它也不好，买了2套新的，买了2套新的以后吧，然后就是换上以后也不好，也不知道是我们接的电不好，也不知道怎么弄的。哦，换了新的以后就不好使了。啊，原来好使。原来好使。就是还是线是照原来的接法接的。啊，对，线还是照原来的接法接的，然后这个吧是控制边上这个机器的。但是它好使。这个好使，这个不好使。啊，对，这个是原来的，这个好使，这个不好使。就是不好使，就是启动不了呗。启动不了，对。启动不了。哪个啊？这个是开，这个是关。这俩呀。按没反应是吗？按了就没反应。但是你要是拿那个螺丝刀把它一捅，它还转。一捅它就转。那行，那就证明电机没问题。就是控制线路有问题。对。好嘞，我给你捋一下。好嘞。把电先断了。好嘞。就是一捅它转，证明主电路没问题。对。那就是控制电路的问题。把它捅下去以后它就转。线圈是380的。这是买了2套。也不好使。我一开始换上都不好使。对，这个不好使。我今天又把这个拆下来，把那个装上，也是不行啊。你的线圈接哪去了？我看一下。它这有一个并线。有个并线。这个小线是搁下边这个上面来了，它这上面都有一个这个。这里都有一个。然后这个也是这个样来的。这个也是这的，你看这些都是往下并的，对吧？对。都是往下并的。对。这个也是往下并的。对。但是接触器不一样。这就不是。人家并的是线圈，就是原来这个旧的是这个线并这来的，对吧？对。这是个线圈，这俩是线圈。这俩是线圈。线圈，所以它并上来的，它实现自锁。而您这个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新的和那个不大一样。新的是不一样，新的你并上来，这个并的是个长臂触点。应该并在这边来。应该并在对。应该并在这边。应该并在这下边这个位置，这是线圈。应该把这个线接到这个位置。就是换了以后就启动不起来。对，这样子并下边就对了，下边是线圈。你并这个没有任何用，这个是个空的，它是长臂触点。现在再送电来启动一下。怎么一送电就启动啊？一送电就启动了。那也不对呀。那也不对。一送电就启动，那就不对。我还得给你捋一下吧。你再给捋一下吧。然后你把电断了，还没按按键，它就启动了。按键不是也换了一下子？也换了，也动了是吗？他把这搁这个上面换过来一个。啥意思？这个也动了是吗？对，就是这个。扣下来了。把它也换了是吗？给他换的，他俩。他们俩倒了一下。倒了一下。这是启动。对。给导到这边来了。拿万用表，这些通断就知道了。然后他们俩现在应该是不同的。对。结果是同的。结果是通的。那就不对。所以说这个扭个方向就行了，扭个方向，这俩是不同的，这俩应该是不同的。它俩不同，你按一下按钮，按一下。对。那就是把它换反了。接错了。又接错了。它的开关有长开有长闭。有一启动，就是你按下去它才能接通。反正我们这一开始以为是它坏了。以为是开关不好。现在这样接就对了，这是一个他们俩本来是断开的，一按就接通。一按接通。这俩是本来是闭合的，你一按就断开了。就是所以说送上电以后啊，你不按它都是通的，它就启动了。
你按启动。这就好了。这12安的电流啊，12安，就是还没有负载。如果说满负载，就是你运行的话，电流还会大，因为空转电流很小。哦，还行吧，还行，这样就可以是吧？然后你能帮我们把这个也换了吗？可以。那好吧，又把这一路的主电路给它换了。像这些都是最基本的电路，还是比较好搞的，普通的电工都会。没想到这个漏让我捡了。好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这个柜子外壳啊，带200多伏的电，少见啊。230，我把门打开啊，230。这个修这个电得戴手套了得。你穿卷鞋，我也穿卷鞋。嚯，好家伙！看电笔到这都响，还没靠近都开始吱吱吱响。这很明显这是破皮搭上了呀。这哪一块破皮了？这是啊？我们查都没查出来。它底下这个4个闸吧，啊，就是拉下来以后还是带电。哦，拉了还是带电？你拉下来之后，那主线路啊，那是啊。你现在可以拉。可以拉吗？对，没事。没事。哎呀，我害怕，我过了。是脚吧？全拉。全拉。你再试试，你看漏不漏电？还有，我说那这3个呢？这它也可以拉，这都不用。拉。这是220的。还有。这个大的能拉吗？哎呦，还有，那就主线。我天，这主线这是破皮了吗？这个不行，我去把东闸拉下来。把总的拉了吧。哦，这也看不出来，拉了。哦，拉了。找一下这哪的问题啊？后边吗？是不是现在没电了吧？嗯。我倒找不出哪个原因。它这个怎么我没找到这个接地线呢？它没有接地线，这个没有接地线，它就是个零排。对。零排这块的打火，然后。它那个当时松了啊！我就给它紧了。零排打火松了。这是个主零，这是3根火。我拿腕表测一下哪一项对地漏电，打乘1档。上面这3个都没电，对外壳。这个不漏，这一项，是吧？就是它中间的。这一项。中间的不漏，中间的都不漏，就这一项。还找这个线，单纯找这一项。就这一项对柜体漏，就是碰在一起了，这很明显。不碰在一起，这个电压不会那么高。这也短路了，那就是黄色的一样，这不这个吗？哎呀，这一块看不清啊，应该差不多。漏铜了。它这块，哎呀，很尴尬这一块。就是拿一个电缆皮厚的在电两层直接套进去，可以暂时先这么用。就把下一步这一下雨，这个水一多出不去，全进来了。这柜子得重新做。哎，好了，送电了，有了。好了。正常电了是吧？就那来的毛病。下步你们自己处理吧。好。今天来农村修个电，看看有什么新发现，看看您家有没有这种现象。咱们先来厨房看一看。
很多家庭都有的电锅，带电。带电？对，这个锅上带电。插着电是吧？通着电。对。啊，通着电。这个有电了，现在是。不是这个带电吧？现在对农村的电炉它都带电，这不是问题，这是没有地线造成的。没有地线造成的。有水吗？别这烧了。哦，有。不是，别这烧坏了。没事。你就是不通电，它也有电，190。对呀。200伏的电。就是因为。这是正常现象，因为这个锅呀，人碰吧还不电人，这是个感应电，这是正常的。没有，之前的时候电过人，我们就能感觉到。电过人那就是有问题了。对。就190、200伏。现在这个是新买的锅。有的时候电人就不要用了，这种锅。对。电人就不要用了。你这还是个漏电保护器呢。管用吗？看看它上面应该都糊了都。糊了。哎呦，这螺丝都烧黑成啥样了都，然后线都是虚接的，上面是铝线。铝的。铝的也会发热。不是说铜的，还是说铝的。底下那个上头的，上面那没换，给我钱呢。上面一直通到微管。那还整个100安的，你们也用不了这100安的。用不了。就我们现在家里就是电器，就是最大的就是空调和冰箱吧。铝的肯定是铝的。铝的。然后，我先断一下电行吗？断。可以上外边断。我在这断。断。就这样拿下来了。再换个漏保吧。一掰就弄下来了。换个漏保吧，它那个螺丝已经勾个螺丝，它螺丝已经黑了，都不行了都。你别换那么大的，人家太大了，100安，真是短路的话它都不跳，那线都烧了它都不跳。要这种一般的家庭用的多么大的？50安的？你们家吧，32安的都够用。30安的够用？32的都够用。因为你像这些2.5的线啊。它短路的时候，它电流达不到，它那不线都烧了，它都不跳。它线都烧的，线皮都化了，它还不跳。哎呀，这也不行了。换个闸吧，也是为安全考虑。换吧。这就说有的时候你说电充不上，或者是一用电多虚接一发热，也会让你那个电一段一段的。这可能性有啊，这是怀疑猜测。我先给它接上吧。现在你说现在咱们这些农村电路，无论是谁家，你去看看电路多多少少都有些问题，都是接的不规范呀，用规范的刚说。用电那个电闸选的不合适啊。除了这些还有啥问题都是？还有就是这边门口那个呲啦呲啦的。门口这个好多年了都。这个一摁就呲啦呲啦的，这个灯连着这个灯开关。一开就呲啦呲啦的。然后哪地方呲啦呲啦的？你的这个地方呲啦，然后这个灯就闪。也是不好。那外边闪了。行。闪了。对。就是换个就好，这不是说大故障，这不是说电路不好的原因，就是这个。换了它。行。能进吗？这个？能，就是这个进。就是这个开关。你像这个 LED 灯啊。这些开关啊，有的是控零线了，有的是控火线了，就是说它关了以后火线还通着电，那个灯它就微亮。这种 LED 灯啊，有电它就亮。有电就亮，微亮。所以说把灵火一导就好了。就是这样，把这个开关开放。但是那个开关关你的时候，它就亮。我只能是进来门口这儿，用这个开，用这个关，就正常能关掉。对。还这样的？我要是用这个开了，我想在床头上用那个关，这个就带光。开始我还以为是一个简单的控零了导致的微亮，其实我错了。到底我没看懂这个电路，我头一次见。上去3根线，
那都也能控，也能控。不是，它这个墙里边还没有线，还这灯还能开，就是还可以和床头的开关形成单开双控。关键是这个插座还可以插电用电。还有零线，还有零线，这个插座还能好使，3根线。那边关。啊，我这边这开。哎，再关，还好使。进了3根线啊，单开双控，它还好使，还有插座，还有零线。这里边有零线，有火线，有零线，有火线。啊，这个是零线。这难道就是江湖上失传已久的开关禁零又禁火？就是这个开关里面既有火线又有零线。你看它这开关接线，上面俩是火线，下边是零线。它这么开它还不短路，还正常控制。以前只是听说，那今天见到了。单开双控咱们一般是这么接的，而视频中是这一种，你能看明白吗？这种接不好容易放炮。你看一下2个电路的区别。所以今天我也是长见识了。灯换了新的开关，好了，灯不闪了。漏电保护器也换了个新的。电锅带电，只需要给它接一个地线，把这个地线打入大地，就可以把这个感应电给放掉。人在碰的时候就不会被电了。这样把这个接地线接入插座，这些电器插上以后，外壳就接地了。好了，这样我就完成了这个电路的检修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这个电路困扰业主好几年了，啥问题好几年没解决呢？业主说他家里到处带电。就这种现象，你如果经常看我的视频，你就能猜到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我用电笔测的，它插座左零有火接反了，而且地线是带电的，带电80多伏。他们家的电器，你看这个洗衣机，用电笔测量外壳也是带电的，70多伏。这是个感应电，平时也不电人。直到后来的某一天，修太阳能热水器的师傅在检修热水器的时候被电了一下。然后这个是插的太阳能热水器。对，它地线没接呀？对，他就刚才没接，以前接了的。以前接的。对，他怕有问题，他先这样一放，如果电修好了没问题了再给接上。就是因为接着，所以说他碰那个太阳能热水器被电了。没有，就现在也有。地线没接，应该是虚接的，我觉得。就是没插到头。102。地线为啥那么高的电压呀？那啥，我看一下你家配电箱吧。我看一下这配电箱。这是101火吗？这个现象以前有没有你也不知道是不是？应该存在很长时间了，以前没当回事儿。地线，哎，这是零这是低啊，70多伏，77伏，这是没接地啊，还是接错了呢？那个能去物业或者是外边哪一块有你家的总闸去看一下？在1楼。1楼是吗？去看一下吧，行吗？好。把你们吓的。你不用担心这种问题，好解决。这对你们来说，好解决。然后就是从来没往其他方面考虑。这是吗？是101。一红一蓝，有接头，它是有地线。不知道怎么找的。
有地线，每一家的地线都在这儿呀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黄线、这黄线、蓝线，加上这个地线，上去以后有接头，接头断了或者是没接。你那个家里那个电路电箱改过吗？电箱应该是改过的，因为以前我也不知道。很紧，很紧，这些都好。也就是说，上去的有问题啊。电缆井，找电缆井，每一层有电缆井，去每一层的电缆井去看一看。电缆井它有桥架，它走的电缆井，它不可能走墙里边。哎呀，哇，这是电缆井吗？电井没有接头吗？那接头在下头，那这个就是你家的。那咱还得上楼下。看一下。大哥，你过来看，为啥你家地线带电？看到了吗？断了吗？你自己看。80多伏啊，这些线都，这不是一家呀？哎，别人家有不带的，为啥就你家带呢？那面部接触打一下。其他两家有可能通过燃气热水器接地的，反正就是你家地线没上来。我再去下一家再看看去，我去楼下再看一下哈，都没有地线上了吗？哦，哎呀，没有地线，下来就没有地线，被人掐了。5楼，到5楼也有，5楼有，7楼锁死了，8楼。8楼都被人捡了，8楼开始都被人捡了，这么坏吗？这人，8楼往上都被人捡了，那就先看一下他们家这个地线接地以后能不能好。没接地之前线上带80多伏，如果这个电能对地放掉，它就是感应电。这里有个接地的扁铁，这个是接地的，可以把这个线头怼到这个接地扁铁上，有轻微的小火花，这也是正常的。如果是漏电的话，它的火花就比较大，很可能就砰的一声，很显然它这个就是感应电。先把地线临时搭在这个接地扁铁上，这个时候再用电笔测，看3伏的电压正常，这样家里的电路就好了吗？再来测一下，再来看一下这个地线现在带电3伏，正常的。一般用电笔测量零线或地线3伏左右，0伏是最好，都是正常的。再看一下棚顶热水器的地线还带不带电。好了，刚才100多伏，现在没有了是吧？现在0伏。只要是这个电笔测的0伏就没问题。我可以想办法给你接上来。你把旁边这个板接来了。像这种情况，一般很多人会认为是漏电造成的。我给你测一下漏不漏电。还真不漏电。
你家还真不漏电。它火线、零线都用了一样的颜色，所以说它接的时候没分，就导致你灵火是反的。这样把厨房的零火线给它一导，它那个就是左零右火了。哎，这就对了，左零右火嘛。左零右火，雷蒙柱。这就好了。这样肯定都没电了。这个没差。这就没电了，这就好了。家里电器不接地，外壳都会带感应电。很长一段时间的这个问题给解决了。困扰多久了？2、3年有了。2、3年以前就有过这个问题。哎呀，我不算高手。就是高手。我不算高手，就是我修的多而已，经常修。我给您多少钱？100块钱。100？哎，你别惊讶，就100够了，100够了。这个大热天的，你说干这个活？哎，够了。就是你别忘了啊，叫物业，就是从你下楼往下一块儿，整个叫他把线给你接起来，就是在下边断了。谢谢啊，再次感谢，谢谢，好嘞，能约到您吃我们的荣幸。不能这么说，不能。好了，拜拜。哎，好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